源基础设施数字化、智能化水平持续提升，智能电网呢加快建设。2021年配电自动化覆盖率超过90%，智能化煤矿建设加快，已经建成了800多个智能化的采掘工作面，建成多个5G 加的智慧火电厂，生产物联网覆盖了众多油气田，新型储能呢多元化快速发展，规模超过了400万千瓦。